他不买一辆货车，不雇佣一个快递员，但他的出现却改变中国物流的发展。2020天猫双11，他仅用5分钟将包裹送到用户手中，成功将尾款人变成收货人。它是一个平台，却能将不可能变成可能，将中国物流推向高智能、高科技、高效率。它就是一张能支撑阿里日均300亿网络销售额的智能骨干网络菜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观看岂有此理阿里课程笔记分享第1期，走进菜鸟。说到菜鸟，它到底是什么鸟？是小小鸟、火焰鸟，还是闪电鸟？为什么阿里诞生菜鸟？走，带你了解。随着当年中国网购市场的快速发展，2013年包裹大量暴增，从而浮现出中国物流的3种问题。问题1，物流的分散导致物流信息的不共享。当时大部分物流配送分散在不同的快递公司，其中较为有名的有顺丰、中通、申通、圆通和韵达，简称3通1达。问题2，劳动力驱动。全中国当年超过200万名的配送员工，大量的人力导致物流成本不断上升。问题3，数字化程度低，导致资源的浪费。当时物流车辆空置率达30%至40%，同时运营的效率较低。当时60%的运营主要靠人工，并不采用数字系统。物流的问题并没有让阿里选择自建物流，而是选择实施了淘宝大物流计划，与第三方快递企业合作，实现价值共享。而这个计划就是菜鸟，它实际并不是一家物流公司，它定位于科技和互联网，是一个大数据物流协同平台。大数据物流协同平台是一个以数据为核心，利用数据和科技智能来提高运送速率，保证运输安全，并且让快递运输不亏本，提供极致的消费者物流体验，高效的智慧供应链服务，技术创新驱动的社会协同平台，打通覆盖跨境、快递、仓配、农村末端配送的全网物流链路。马云曾说过，阿里巴巴不做快递，不会抢物流生意，因为阿里没有这个能力。中国有很多快递公司做快递做得比阿里好，但是这张网可能会影响所有快递公司今天的商业模式，而这张网便是菜鸟。菜鸟自身不做物流，而是做物流网络赋能给合作的快递企业。Google 创始人之一拉里·佩奇说过，未来组织中最重要的功能已经越来越清晰，那就是赋能，而不再是管理或激励。菜鸟做的不是物流，而是赋能，提供技术和数据支持。他做的物流订单的聚合工作。阿里董事局曾发言说过，菜鸟要做其他公司做不了的事。除了赋能，菜鸟还统一物流面单格式。菜鸟推出电子面单，为合作的快递企业统一标准格式，减少不同格式的面单不需要人工输入的低效率，提高了快递追踪和管理效率。面单的统一带来的是物流的过程的便利和成本的降低。来，再带你看看菜鸟的智能物流和科技，从仓到运到配到端，菜鸟实现了全链路数字化和高效协同。首先说到仓，目前菜鸟处理的数量比美国 Amazon 的还要多。无人仓的提出，商品会自动进出入库，并且采用智能机器人进行取货、提货、分配，在仓内运输。机器人接受指令后就开始找到相应的货架进行提货。一个看似小小的机器人，竟然可以顶500公斤的货物，一下可以顶10个的你。机器人彼此还会进行对话识别，不会相撞，进行对话判断货物的优先级，如果这个货物比较紧急，就会让行。此外，这个机器人还会智能翻面、转变方向、360度旋转。无人仓实现了人机交互，为拣货人完成拣货，大大的降低了仓储的人工成本，并且提高了劳动效率。接着是配，在配方面，菜鸟会对配送服务进行定位和追踪，
以确保包裹是成功让收货人签收。接下来是运，在运的方面，菜鸟用 GPS 定位的方式来检测运输的卡车，确保运输的安全性。在卡车内会装一个天眼，它可以对司机的疲劳进行检测，如果检测到司机眼色有疲劳状态，就会进行提醒，并强制司机进行休息，以防交通事故的发生。在端的方面，在末端之后1公里 ，IoT 物联网设备开始普及，凭一个取件码就能在菜鸟驿站全程无接触拿走快递。简单来说，菜鸟选择用数据和科技来提高物流效率，用智能来代替人工，为物流公司赋能，为用户带来更好的网购体验。第一期的笔记分享就到这儿，欢迎留言评论加分享哟。岂有此理！还没订阅岂有此理吗？喜欢的话点击下方订阅再点个赞，下期为你分享直播背后的本质。